各位探险们，大家好，回到探索者 YouTube 频道，我是 Dan。对，我们平常搭飞机的时候不是都有飞机餐嘛？可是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飞机餐到底是怎么样被组装、运送，然后到飞机上？那有鉴于疫情的关系啊，各大航空公司为了寻求生存下去的法则，就推出了很多我们以前想都没有想过的服务。对，所以我想说，就趁这个机会呢，来带大家体验一下长荣航空的空厨体验营，来看看说，葫芦里到底卖什么药？而且啊，我想说，其实原本一开始我也有点小小兴致缺缺，可是后来想到说，哇，一家世界级的5星航空愿意敞开他自家的厨房给大家参观，这也是一个难得的小确幸。平常真的不会有这种产品的出现。当然，我们现在人在长荣空厨，对，哇，很大耶！而且这个厂其实很新，2018年才落成的，所以你感觉整个厂是非常的新的。哇，第一次进来空厨的总部，这边跟机场一样，要先过个安检，就是要看有没有带违禁品啊。好喽，谢谢，谢谢。卡住，好，谢谢。好。哇，就是进来不难发现这边用的石材都是白色的大理石，就是给人一种非常洁白的感觉，就整个空间放眼望去都是白色的。进去空厨的厂区，要换上他们的衣服呢。然后因为卫生安全的关系，要把法帽给戴起来。对。给大家看一下，哇，你看里面，这是他们的员工跟我那个太空舱哎，这个电梯超大，进来厂区了。大家应该知道食品卫生安全很重要嘛，所以其实我们现在厂区全都要经过这个空气滤尘室 air shower。看我们进来，整条外走道有没有？这应该是我这辈子见过最大的厨房，而且我刚发现很有趣的东西，你看，哈拉公里，因为这些地方是专门就是给回家料理使用，因为大家知道嘛，航空公司它每年运输的客人是来自世界各地不同宗教，那大家对于一些要求跟文化也都不一样，所以你看这种回家的清真餐点啊，就是这种独立的区域是不能跟我们其他食材做混合的。所以啊，我们食材进来之后啊，会先经到我们右手边的这个前处理区去做初步的处理，然后之后呢，然后再移到前面这个冰箱这个冷藏的区域去做储放，然后才会拉到对面去做热食的处理的。正好现在有人在做菜，在正常的状况之下，里面非常的忙，可大家应该知道疫情的关系，因为几乎没有什么客运航班，就觉得比较人烟稀少一点。可是听说正常不是这个样子。这边是糕点区，所以所有的糕点、蛋糕、都在这边制造的。这边有一个有趣的东西跟大家看一下，我不知道有没有看到师傅，就是每个人的头上跟身体的侧面都有一个数字，那是因为他们其实每天都要换衣服嘛，那它也是有一个安全的控管措施，就是礼拜1到礼拜天分别是用1到7去做识别，这样子他们每天换什么衣服就很明了，不会说啊昨天穿过，今天又穿。我觉得很有趣。你看到他身上其实，因为我们今天是星期6的关系，所以他的头上跟身体都有一个6，明天就是7，然后礼拜1就是1。这是这种我觉得标准化的流程，然后非常的做得很彻底。你看，他们这个每一格一格都有自己各自负责的餐点，像是素食啊、日式、中式、中西式的合并，他们就是每一个单位就是处理就是单一的食品，我觉得开眼界、长知识。我很难想象我们现在看到的料理最慢在24小时内就要进到旅客的肚子里面。所以大家知道吗？这个地方就是一天在全盛时期有产过5万份的餐点记录。你刚刚不是看过了餐点的制作过程吗？那我们餐点做好之后啊，它就会送到旁边这个配送区。那简单来说，就是它其实旁边有一台机器，它很特别，就是你只要输入好航班资讯，它就会透过自动化的方式，然后把餐食就是送出来。然后我们这个配送区就是人员只要把
餐点这样子一一的摆在盘上就可以了。你看进到每个区都有这个 air shower。我们刚刚看完食品的配送，但是我们餐盘上不只有食品嘛，还有一些其他的物品，像是餐具啊等等等之类的东西。然后这个地方就是放餐具的地方。可大家知道，你看长荣空厨它服务的不只有长荣航空一家公司，其实只要是长荣空厨的客户啊，都会在这个地方，只是看哪个航空公司它要给客人什么样的备品，那就在这边组装。觉得这个地板它特别就是把它变成黑色的，它因为像是玻璃屋啊，最主要就是检查看有没有玻璃碎屑。我没有料到电梯门一开，我会是眼前的这种景象，很像那种发现新大陆的感觉。你看，好，那我们刚刚其实已经看过我们的餐点到底是怎么样制作的，可是呢，大家有没有想过，但餐点是怎么从外面进到这个厂房的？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地方，你看哦，这个就是进货区，好了，哇，很大的一片。这个进货区是有点小巧的，大家有没有发现，其实这边就有2个门。那这2个门其实绝对不会同时开启，就是从外面的货品进到中间那个地方之后，前面的门关起来，这个地方才会打开，对，然后进来这个地方称重，对。那其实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觉得很奇怪，就是为什么这个地方的光线是黄色的，而且是整个厂区你看都是黄色的。最主要的原因啊，其实是你知道吗？蚊虫有趋光性，所以黄色对于昆虫而言是一个他们相对比较不喜欢的颜色。所以整个进货区的厂房，它就必须要用这样子的黄光。这一区块就是那种餐具、餐车、篮筐的洗涤区，就是他们就是一条线只洗一样物品，就是餐车就洗餐车，餐具就洗餐具。然后我们来到了那个餐盘餐车的配送区，就是我们刚刚说的做好的食物跟餐盘弄好之后，就会被运到这个地方。然后这个地方也是就是他们最后上到我们在客机上看到的那个空服员推的餐车上面的那台车，有没有？你看有什么最新消息的更新，就可以听得到广播。这边又是一个新大陆，你看我们把餐点装上餐车之后啊，然后它就直接推出来，然后推出来之后就直接跟我们的那个运送的货车对接，这个门打开就跟货车的后面这样对接，然后直接一路的就是送到货车上之后，这个车就直接开到机场里面，然后送到我们的客机里面，然后我们就可以用餐了，对。这是我们今天的一日空厨体验，对，不知道大家喜欢吗？其实老实跟大家说，其实，空厨体验其实是我长荣这次办的3个活动，空厨、空服跟机师里面，我觉得最兴致缺缺的一个。可是呢，我跟大家保证，我发自内心的觉得绝对不虚此行，而且我真的推荐大家来，因为真的来这个地方可以学习到很多有关就是我们平常看不到的东西，而且也难得一家世界5星航空愿意敞开自家的厨房供大家来参观，就很像古时候那种城堡开启邀请村民进来的那种感觉，今天竟然就有这样的感觉。哇，这个超帅的，让我们看一下，23公尺高哎，就是这样，超高。这地方就是储放我们这些原物料的地方。那其实只要透过动自晃的方式，就可以这样子很有效的利用空间，有没有？社会新，真假的？64528吗？我听说你在上。对，我在前面忙，我没跟你照到。那我们等下可以，你在忙什么？飞站啊，我在前面飞站。飞站，就是你。不好意思，是你看了头晕。对，但是。我有一个小问题要问一下，可是你的那个站少一个手指是故意的吗？所以看这边有很多很可爱的那个万圣节相关贴纸。现在体验自己 DIY 做万圣节的糕饼，看有没有？如果为各位做一包甜点这个样子，愿意吃吗？在以下留言让我知道一下。
对，好了，那希望大家透过这支影片呢，能更了解航空业空厨的一些产业秘辛到底长什么样子，我们的飞机餐到底是怎么来，我们又怎么样获得的。对，那我们今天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你还是不要吝啬帮我们订阅、留言、分享、按赞，分享给更多的朋友知道。那持续跟着我们的脚步，一起去探索世界，探索星球。我是 Dan， 我们下一集见。Peace。哦，真的推荐，超赞，比我想象中的真的是好很多，完全是超乎我的想象。谢谢大家，我们下一集见。